近日，杨幂工作室分享了一组杨幂的美照。画面中的杨幂身穿黑色的西装，尽显职场女性的独特之美。她也秀出了一双白皙纤细的大长腿，脚踩着蛇形的细高跟鞋，一身造型也引领时尚潮流。而杨幂这身造型最为抢镜的，莫过于西装衣角的流苏了，这也让她冷艳的造型下显得更有动感美。杨幂的侧颜也十分的立体精致，鼻梁高挺，睫毛细长，下颌线也特别的分明，十分的惊艳。而在个性耳环衬托之下，也让杨幂更有女人味了。杨幂画着精致的妆容，涂抹着艳丽的口红，已经34岁的她脸上也毫无任何岁月留下的痕迹，也依旧是少女感十足。她也涂抹着色彩斑斓的指甲油，纤纤玉指也让人忍不住想要牵着她走。杨幂的侧身也特别的窈窕，凹凸有致的身材也让人十分的羡慕，完全不像是已经生过孩子的妈妈。她低着头玩指甲的样子也显得特别的可爱迷人。喜欢就订阅呗。